弟兄姐妹平安，平安。感谢主，让我们可以今天早上醒来的时候还有一口气在，这个是多么重要，是吗？哈，不然我们没有办法来到上帝的圣殿，我们可以来敬拜我们的上帝，好不好？我们先起立好吗？我们要一起来赞美我们这位神，这一位是怎么样造天地的主，这一位是怎么样的神，他是不会改变的。原来是夏天，然后我们都没感觉，地球就自己转了。你有感觉地球转吗？没有，但是季节就这样更替了啊！这一位是永远不改变，纵使这世界改变，我们的主仍然不变，而且不变的来爱我们，来帮助我们。我们一起要来用这一首哈利路亚，来呀来呀，我们来赞美神。来。圣殿可以来敬拜神，不是，纵使没有伴奏，纵使今天没有电，我们仍然不插电，可以来敬拜我们的神。而且你只要记住，哈利路亚就好，好吗？我们一起再来敬拜我们的神，来，哈利路亚，哈利路亚，哈利路亚。我仍然可以来敬拜神。哈利路亚，哈利路亚，哈利路亚。再来，哈利路亚，哈利路亚，哈利路亚。弟兄姐妹，我们就是要来赞美我们的神，用我们的诗歌，不管我们的诗歌好听不好听，我们都要来赞美神。我们用我们神给我们的应许，我们一起来宣告好吗？请，我要歌唱慈爱的公平，耶和华，我要向你歌颂。我一心寻求了你，求你不要叫我偏离你的命令。我将你的话藏在心里，免得我得罪你。亲爱弟兄姐妹，得罪神，为什么不能得罪神？罪的意思就是没有符合那个标准。神要赐福给你，如果你没有在这个标准里，你跑掉了，神的赐福你收不到的耶。你都没才刚啊！神从上面降下来的，如果你偏离了，你在这里你怎么接收啊？我们就要认罪，再回到神的这个标准，好吗？我们一起用我们的感谢神有赦罪之恩，我们到神的面前求神光照我们，我们是不是偏离了神？我们一起来祷告，来赞美，哈利路亚！主，我们感谢你，谢谢你爱我们，主啊，谢谢你用你的恩典，特别是主的盼望在于你，我们的力量也在于你，求你来赦免我们的罪，让我们都来口气来我们的生命，是多么美好！主啊，使我们是可以成为那活的有活的灵人。主啊，我们感谢你，为主的灵在我们的里面，你的灵使我们活起来。主啊，谢谢你，主啊，让我们知道，我们离了你，我们就什么都不能。主，我们感谢你，哈利路亚！主，我们感谢你，因为主啊，你有赦罪之恩，要让人知道你是神。
主谢谢你，你光照我们，我们真知道我们离了你。主啊，我们离了你，主，我们要在你的面前说，主啊，我错了。主啊，恳求你给我力量。主啊，我停止那恶。主啊，我停止那重复犯的错。主啊，恳求你帮助我，让我回转来归向你。归向你就是你的恩典满满。主，你的就是福杯满溢。主，谢谢你照我们，爱我们，带领我们，赦免我们，再一次给我们机会。谢谢主，这样祈求祷告，奉耶稣基督的名求，阿们。请坐。我们也要为我们的国家城市来祷告。亲爱的弟兄姐妹，记得上个礼拜前李登辉前总统告别礼拜的时候，长老会中山长老教会叶牧师他的讲道说，基督所欲让常在我心。中间有特别为国家领袖讲一段话，其实就是我们为总统来祷告。我们绝对没有指责的意思，但是这世上的人就会听成我们牧者都在指责这些执政掌权的，求神赦免。如果我们为我们的国家来祷告，是让人觉得我们是在指责，说主啊，求你怜悯。不是，我们有哪一根指头可以指责别人？没有，因为我们没有比别人好。愿我们只有一颗心，就是守望我们的国家，为我们的执政者、掌权者来祷告，好吗？我们一起来领受神的话，请。耶和华，求你拯救我，脱离恶人的手，保护我，脱离强暴的人，他们图谋推我跌倒。亲爱的弟兄姐妹，我们有神在，特别是我们的国家，不管敌军怎么样恐吓我们，我们有主与我们同在，我们还怕什么呢？我们好不好？我们一起，我们举起我们的手，为我们的国家，为我们的城市，为我们的社区来守望祷告。我们一起来祷告吧！哈利路亚！主，我们感谢你，主啊，不管别人怎么说。我们哪里可以跟你一起来同工？乃是主你怜悯我们，使我们有这样的权柄，我们就是来守望。我们为我们所在的地方，我们来守望，来祷告。主，这是你的命令。主，我们就是要起来遵守神你的命令。主，我们谢谢你来保守这个美丽的宝岛，因为你是美丽宝岛的主。你更是文武百官的主，虽然很多文武百官不认识你，不承认你，但是主啊，你的保护，你的应许永远不改变。谢谢你用你的慈神爱所来带领我们，谢谢你保护保守我们24小时，永远不打盹。主，谢谢你爱我们，爱台湾这块土地。台湾因为有主你，我们有盼望。谢谢主，这样祈求祷告，奉耶稣基督的名求，阿们。我们要为有需要的弟兄姐妹要来祷告。我们的主这样说，我们一起来领受，请了。我的心啊，你要称颂耶和华，不可忘记他的一切恩惠，他赦免你的一切罪孽，医治你一切的疾病。亲爱的弟兄姐妹，你如果有这些方面的需要，我们的主是全方位的，你只要起立，愿意，我们的同工到你面前来祷告，或者是你说主啊，我实在站不起来，主啊，我用我的手扶在我的心上，
主求神你垂听，求神你带领，好不好？我们一起来为这几个方面，全方面神的需要。如果你有需要，我们同工你站起来，我们同工到你面前来祷告，我们开口来祷告吧。哈利路亚，主，我们感谢你，主啊，谢谢你，主啊，你造天造地，主啊，你就是要人来享受在主你这个天地当中，主啊，你在乎我们，主啊，你也有权柄，主，我们感谢你，让我们因着你，我们的生命，主啊，真是天天能够得福，天天得胜，主，谢谢你，主，我们感谢你，主，你是供应我们。主啊，你是保护保守我们出入都得平安的主。主，我们谢谢你，让我们在日常生活中，主，我们就可以经历到，主，你是得胜的主。主，我们随着你，主，我们每一天都可以过着喜乐平安的生活，因为主，你的心意是赐福于你所爱的每一位儿女们。主，谢谢你爱我们，这样祈求祷告，奉耶稣基督的名求，阿们。亲爱的弟兄姐妹，我们也为今天的主日等一下的礼拜，我们也为教会来祷告，我们一起来领受神的赐福。请我呼求你，向你至圣所举手的时候，求你垂听我恳求的声音。神的道是活泼的，是有功效的，比一切两刃的剑更快，甚至魂与灵、骨节与骨髓都能刺入剖开，连心中的思念和主意都能辨明。所以我们只管坦然无惧地来到施恩的宝座前，为要得连续蒙恩惠，做随时的帮助。我们要为个人以及在教会今天的服事，我们特别是下个礼拜我们的长职的选举，求神你亲自来带领，主啊来挑选，主来拣选，主所要用的器皿。我们也为中秋节连假求神保守弟兄姐妹回家与家人团契的平安，以及跟家人连结的时候，真是能够活出神的爱。也为崇拜部这几样的事情事工我们来代祷我们好不好起立？我们要一起为今天我们的主日以及我们的教会各样的事工，我们一起来祷告。我们开口吧。哈利路亚，主，我们感谢你，你是这一位让我们能够在一个礼拜第一天就来到你的面前，主日分别为圣。主啊，我们要来到这里来敬拜，来赞美你。这里就是主啊，你的圣殿，奉你的名所设立的。主啊，你的教会是头，是十字志，愿我们的生命都献在主你的面前。主啊，愿我们在你的圣殿当中，我们再一次都有机会献上我们自己，我们仰望。哈利路亚，主，我们感谢你，再一次我们在主你的圣殿，主，我们将自己来献上，我们献上我们的全人、全心、全意。主啊，在这个教会是奉你的名所设立，你是头，我们是彼此是肢体。主，我们要在这里是同欢庆、同欢乐，让我们也要同哀伤。我们要与哀伤的人同哀伤。主，我们要被主你来建造。主啊，我们因为你的心意就是要使万人都能够得救，不愿意有一个人沉沦。我们谢谢你给我们有这样的机会，透过教会我们来服侍你，透过教会我们知道你的心意，我们就是出去到这个社区，使这个社区的人都能够归向你。谢谢主，我们要用主祷文一起来祷告说：我们在天上的父，愿人都尊你的名为圣，愿你的国降临，愿你的旨意行在地上，如同行在天上。我们日用的饮食，今日赐给我们，免我们的债，如同我们免了人的债，不叫我们遇见试探，救我们脱离凶恶。因为国度、权柄、荣耀，全是你的，直到永远。阿们。来啊，我们要向耶和华歌唱，向拯救我们的磐石欢呼。虽然外面下着雨，天气阴霾，但是让我们一起用火热的心来到主的宝座前，一起来敬拜他。将天敞开，你的荣耀降下来，将天
永恒里敬拜，哈利路亚，哈利路亚。神就在这里，我们欢迎你，让一切焦点转向你。神就在这里，我们欢迎你，宝座前敬拜不停息。神就在这里，我们欢迎你，让一切焦点转向你。神就在这里，我们欢迎你，宝座前敬拜不停息。你的灵在这里，这里就有自由，生命自由运行无止境。一场到海星星，建立不断升行，是那伟大神作奇妙事。在这里，在这里，耶稣你现在在这里，我相信，我相信，喜乐你将会在这里，荣耀彰显奇妙神迹将显明，天上国度降临在这里。各位弟兄姊妹，你们相信神就在这里吗？阿门，神就在这里吗？阿门。阿妹。神的子民何以聚集，热切期盼遇见你。天要敞开，神的道传遍，因为我们渴慕寻求你。在这里，在这里，耶稣你现在在这里，我相信，我相信，喜乐你将会在这里，荣耀彰显奇妙神迹将显明，天上国度降临在这里。你的灵在这里，这里就有自由，生命自由运行无止境。一山到海星星，建立不断升起，期待伟大神作奇妙事。神就在这里，我们欢迎你，让一切焦点转向你。神就在这里，我们欢迎你，宝座前敬拜不停息。你的灵在这里，这里就有自由，生命自由运行无止境。一山到海星星，建立不断升起，期待伟大神作奇妙事。神的子民何以聚集，热切期盼遇见你。天又敞开，神的道传遍，因为我们渴慕寻求你。因为我们
主，我们要感谢你赐予我们福分，我们不必再依靠自己的聪明，而是靠主的大能。唯有你才有真智慧，喜乐的心乃是良药，忧伤的灵使骨干枯。唯有顺从主，你带领我软弱的我，靠主刚强壮大。求主来洁净我的心思意念，祷告奉耶稣基督的名，完全降服于你，灵火熊熊来焚烧，冷到我是一己，迈开征战步伐，高举基督旌旗。你看我们为华冠，以我们为己力，让我们重建大卫到他的帐幕，我们起来堵住其中的破口，重修毁坏的祭坛，释放被掳的灵魂，愿你荣耀的国度降临。献上自己为祭，完全降服于你，灵火熊熊来燃烧，乐高我都是一己，迈开征战步伐，高举基督旌旗。你看我们为华冠，以我们为己力，让我们重建大卫到他的帐幕，我们起来堵住其中的破口，重修毁坏的祭坛，释放被掳的灵魂，愿你荣耀的国度降临，让我们重建大卫到他的帐幕，我们起来堵住其中的破口，重修毁坏的祭坛，释放被掳的灵魂，愿你荣耀的国度降临。愿你荣耀的国度降临，愿你荣耀的国度降临。愿你荣耀的国度降临，愿你荣耀的国度降临。荣耀的君王，我们生命的主，我们的盼望在于你，我们力量在于你，我们一生所行的、所成就的，都在于你。你认识我们，你承认我们，不管别的国家承不承认我们，我们在你的眼中都是宝贝。你用你的生命拯救我们，脱离黑暗的权势，把我们带进你光明的国度，让我们成为有盼望、有永恒生命的后代。主，你今天呼召我们成为教会，要去使万民做你的门徒。愿你帮助我们
能够活出你的真理，你的真理必叫许许多人能够认识你，得着自由。你的真理必叫我们能够坦然无惧来到你施恩的宝座面前，为要得连续、得恩惠，成为我们随时的帮助。主啊，我们恳求你与我们同在，悦纳我们的敬拜，也透过你的话语开启我们心窍，让我们明白你的真理，并行在你真理的恩典道路上面。垂听我们的祷告，靠耶稣基督得胜的名求，阿们。弟兄姐妹，大家平安。那监听再大声一点。不知道有没有第一次来与我们一同敬拜的弟兄姐妹？如果没有，我们要来一起来看周报的消息。我们在10月4号第2场礼拜当中会召开临时会员合会，我们会选举长老3名，执事5名。会员的名单相关的消息已经公布在公布栏，若有遗漏，请向我们小会书记简忠义长老提出。如果当日没有办法于10月出席者于10月2号前用书面向小组长、小会书记来请假。那长老的候选名单，还有执事的推荐名单若有异议者或无法就任者，请事先向牧师来提出。那我们在9月27号会召开原定是召开长执会，会移到10月4号召开，请各单位于10月2号前提出报告。我们在11月1号举行今年度的第6次圣礼典，要受洗者10月18号之前向牧师或行政干事来报名。刚才已经有跑这一些的候选名单，其实候选名单有放在楼下放在楼下，我们在祷告当中能够求神来感动我们。我们在10月25号早上10点半会在博苑举行我们55周年的感恩礼拜，还有福音餐会。我们报名到10月11号，请大家注意时间还有大概2个礼拜，我们鼓励我们弟兄姐妹一起来参加，特别是邀请这些慕道的朋友。我们的主题是一起恢复舞动人生，回忆过去如何从车库这样的一个设立教会。那今天神给我们这个地方，那今天隔壁也会拿隔壁2楼也会拿钥匙给我们要做点交的动作。所以上帝怎么样带领迦南教会在前面的脚步，我们要成为一个鼓舞人的带领人来到神的面前。所以请我们各位弟兄姐妹可以向你的小组长来报名请小组长来协助。如果你没有归属在哪一个小组的你可以向我们的这个服务的同工或是外面值日同工来报名。我们原定就是等一下会有医疗关怀咨询因为下雨的关系我们暂停这个医疗咨询。我们先来看一段55周年的片。
们请把握住这个还有2个礼拜的报名的时间。另外我们来看，我们互助社会征社务助理1名，那服务的时间是礼拜天上午9点半到下午的1点半。如果有意愿者可以洽林顺正长老社长。我们10月1号配合国定假日还有中秋的连假，所以全职同工在10月1号会放假，除了管理员之外，所以教会有开放时间是早上8点到下午的5点请大家注意。那我们在第7组的赎完姐妹，于9月23号蒙主恩召安息主怀，享年91岁。预定在9月29号，就是这个礼拜2晚上8点，在教会7楼举行家庭的安慰礼拜。预定10月3号上午10点，在桃园殡仪馆的至善堂举行入殓礼拜，11点火化。那下午1点半会回到本会的2楼举行告别追思礼拜。下午4点会在林口鼎湖陵园举行安望礼拜。请我们为这个家族来祷告因为还有许多的这些的子女还没有信主所以我们为赎完姐妹的这些的遗族来代祷愿透过当天告别礼拜大家的参与，让他们感受到上帝的爱。那也为牧师祷告，能够让透过信息，能够让这些的家属明白生命的主也爱他们让他们有一天也能够同得福音的好处。我们在虽然有忧伤的事，也有欢喜的事，然后我们克明老师还有桂珍姐妹夫妇的2儿子汉产还有与赵文华姐妹于10月10号就是国庆日早上10点于本会的2楼主堂举行结婚礼拜愿上帝来赐福这对新人其他的消息请我们自己来看特别今天下午也有杰恩彭杰恩传道，他要封立为音乐牧师在北大台北中会的北大来举行封牧我们在祷告当中来纪念来祝福。我们来看今天的金句，我们一起来念2遍，一起来。保罗既不听劝，我们便住了口，只说愿主的旨意成就变。使徒行传21章14节，再一次来。保罗既不听劝，我们便住了口，只说愿主的旨意成就变了。使徒行传21章14节，我们预备心来奉献，奉献是基督徒感恩的表现，是出于甘心乐意。如果你不明白奉献的意义，你不用勉强用祷告来表达你的感恩，我们用这首诗歌来表达我们对上帝的感恩。献上感恩的心归给至神全能神应当赐下独生子主耶稣基督，献上感恩的心归给至神全能神应当赐下独生子主耶稣基督，一起站立。如今软弱这一的刚强，贫穷这一生无助，都因为主已拯救
亲爱的天父，谢谢你借着圣经的话语来教导我们，教导我们用心灵和诚实来敬拜你。也谢谢你帮助我们明白奉献的真正意义。我们所有的万事万物都是从神而来的，我们将从神而来的献给主，荣耀主，是理所当然的。求主纪念弟兄姐妹甘心乐意的奉献，大大的祝福他们。我们献上时间、才能、金钱。神啊，求你悦纳我们的奉献。祷告奉主耶稣基督的名求，阿们。坐下前彼此来祝说，上帝的话语使我们得着恩典。上帝的话语使我们得着恩典。上帝的话语使我们得着恩典。感谢主，让我们就来领受上帝的话语，让我们就来得着神的恩典。我们今天要来看《使徒行传》21章1到16节。我们来看《使徒行传》，我们已经来到21章1到16节。我们一直从《使徒行传》的前面，一直来到了今天21章。那么今天呢，就是保罗呢，他要上耶路撒冷。如果大家还记得上个礼拜是爱传承，世谦牧师有讲了一件有美好的事情，一定是要付出代价的。那么今天的经文就持续要来告诉我们，保罗他需要为一件美好的事情付上什么代价呢？也就是神要透过这段话语来祝福今天凡是有耳的，凡是有口的，我们来朗读神的话语的时候，我们就得着那美好的事情，好不好？我们一起翻开《使徒行传》21章1到16节，请。我们离别了众人，就开船直航到哥士。第二天到了罗底，又从那里到帕拉拉。我们遇见一只船要往腓尼基去，就上船起行。我们望见塞浦路斯，就从南边行过，往叙利亚去，在推罗上岸，因为船要在那里卸货。我们在那里找到了一些门徒，就住了7天。他们借着圣灵的感动，告诉保罗不要上耶路撒冷去。几天之后，我们又出发前行。他们众人同妻子儿女都送我们到城外，我们都跪在岸上祷告，彼此辞别。我们上了船，他们就回家去了。我们从推罗行完起航程，来到多利买，问候那里的弟兄，和他们同住了1天。第2天，我们离开那里，来到凯撒利亚，就进了传福音的腓力家里，和他同住。他是那7个执事里的一个。他有4个女儿，都是未出嫁的，都会说预言。我们在那里多住了好几天。有一个先知名叫雅加布，从犹太下来，他到了我们这里，就拿保罗的腰带捆上自己的手脚，说：圣灵这样说，犹太人在耶路撒冷要如此捆绑这腰带的主人，把他交在外人手中。我们听见这些话，就跟当地的人苦劝保罗不要上耶路撒冷去。于是保罗回答：你们为什么这样痛哭，使我心碎呢？我为主耶稣的名，不但被人捆绑，就是死在耶路撒冷也是愿意的。既然保罗不听劝，我们就住了口，只说愿主的旨意成就。过了这几天，我们收拾行李上耶路撒冷去。
有凯撒利亚的几个门徒和我们同去，带我们到了一个早期的门徒塞浦路斯人拿孙的家里，请我们与他同住。感谢主，今天我们所领受的，好像是保罗即将面对一场的苦难。如果今天你要出门之前，来礼拜之前，你的家人跟你讲说：“哦，莫来哦，不要来，不要来，因为你去教会，你会遇到不好的事情。”就像保罗一样，你可能被捆绑，你可能去，你没有一个世人看得很顺利、好的结果，而是一场灾难。你会决定从家里来教会敬拜神吗？今天的经文就类似像这样子，你愿意吗？你愿意献上你自己，说主啊，我的生命从你来，我不献上给你，我的生命是要做什么用的？看起来这段经文保罗是这样来信仰告白，我们呢？今天我们的主也要问我们，我们呢？我们是爱献还是爱献上？也不一样。青年昨天就在讲，爱献的是，我今天人家送我一台特斯拉，我要开到教会，我是要爱献给人家看呢？我有特斯拉，我有这么好的，还是我要把特斯拉开到教会，然后献给神，说主啊，这个为你所用，给你当福音车呢？爱献，或者是爱献上了？我们一起来祷告。赐给我们生命气息、一切美好的主，我们感谢你。我们知道生命中不如意的事十之八九，但主，我们知道我们的生命来自于你，不管如意不如意，我们都愿意献给你，因为这是我们唯一能够做。求神你悦纳我们今天在座的每一位，我们今天所献上的不舒服，戴着口罩，主啊，这也是我们的献上，因为我们不愿意那个病毒在我们当中，就在奉你的名的教会来流窜。主，我们谢谢你悦纳我们献上这个不舒服。主也谢谢你悦纳我们从家里决定这样子天气里，我们决定就来到这里。主，我们谢谢你悦纳我们，等一下要用全心全意、全力来听主你所启示的真理，使我们在人生很多应该要做决定的时候，我们勇敢的做决定，而且我们可以明白主你的心意，而且照这样去行，使我们的生命时时刻刻都可以献给你，成为馨香的祭。我们这样祈求祷告，奉主耶稣基督的名求，阿们。亲爱的弟兄姐妹，我想上个礼拜在周六的时候，李前总统的告别礼拜，我想有些人，我们上个礼拜去圣乐之旅，我们在车上也一起参加了这个跨时空的李登辉总统的礼拜。那我非常的敬佩他除了他是所谓的民主先生之外，他是一个神的儿子，他能够秉持着相信上帝、感谢上帝一路的带领。他自己虽然说我看有很多人看过他的自传，说他在最困难的时候，他常常跪下祷告，而且他常常就是看上帝的话语，神来帮助他做一些重要的决定。可是他自己常常说他不好意思，就是他有时候翻开来看，然后就看那一句，他只觉得自己好像在抽签抽签八卦那一句话是不应该是这样我有需要我才随便翻个，这个跟抽签没什么两样。所以什么原因？我们教会我们说一直要早上起来6点就会到你的 LINE， 你加入我的教会就有在家会主，我们就按照这样子
的这个进度一直来看上帝的话语，你会觉得很奇妙，怎么今天这个我特别需要今天在家会主经文就是这个是偶然吗？不，我们的神就是这么妙，让我们固定来看神的话语的时候，他就会让世人觉得是偶然的，竟然成为必然。亲爱的弟兄姐妹，我们的神他这么爱我们，他其实是要我们的生命走在他的心意里，他乐意告诉我们，而且是明白告诉我们。怎么明白告诉我们？我们在教会里，我们常常牧师都会讲，合神心意有3个步骤。第一个看什么？圣经，不符合真理。第二个，我们要常常祷告，透过祷告里面，神的灵他会跟我们有沟通。神的灵会触动我们，会禁止我们，或者是会激动我们，而我们就去行动。第3个，我们就是来属灵的伙伴，怎样可以彼此激励，对不对？或者是我们分享以后，属灵同伴可能会给你有一些分享，牧者的话语，你听了以后说，哇，这是神对我讲。亲爱的弟兄姐妹，今天的这段经文，保罗感觉跟我们一样遭遇到困境。什么困境？选择的晕眩啊，选这马好，选黑马好，选这个也好，选那个也好，我们做这个事工，这个也对，那个也对，我们人生有很多重要的决定。主啊，我愿意合神你心意，但是我怎么选呢？今天保罗就是这样，从20章就已经讲了，已经开始说他上了耶路撒冷，他怎样？他一定会遇到很困苦的事情，但是保罗怎样？我不怕，我就是要为主死。可是呢，今天到经文又来了，这个声音、那个声音、那个声音都是跟他讲，不要去。亲爱的弟兄姐妹，如果你是保罗，今天你会怎么选？看起来我们的保罗是上耶路撒冷了，他没有听这些劝，听起来是这样哈。所以我们要来看我们的主怎么带领。他怎么带领保罗？怎么带领劝保罗的这些人？就要怎么带领你跟我，让世人觉得是偶然的事，神要成为必然的事。或许李前总统有人对他的说法是说，他就是一个机会主义者啦。什么叫机会主义者？就是机会来了，他就会。这个在夹缝中取得那最佳的平衡、最适的姿态。昨天我们晚上在跟青年讲道的时候，我们的庐山长老180集哈，应业牧师再矮一点点哈。然后如果我是蒋经国先生，如果我会办他的话，我个子很矮，但是李登辉总统很怎样？很高嘛。有一张照片，我不知道你有没有看过。李登辉前总统那时候他还没当总统，他站在蒋经国先生的后面旁边的时候，他怎么站？他绝对不是这样。他怎么站？他180公分，他怎样？然后跟着走。他蹲下来，不敢比蒋经国先生还高。所以有人说，从这里可以看出，李登辉总统是一个抓住机会的人。我觉得抓住机会，我比较愿意说，如果是一个机会主义者，我不愿意这样说，因为他有神的智慧。当机会来的时候，我们知道什么是机会，什么是陷阱，就在于你愿不愿意由圣灵来带领你，走过山，走过水。走过风雨中，仍然可以有所作为。就像李登辉总统说的，他怎样？我不再是我的我，那么是谁？当然是这一位带领他的圣灵带领他走。所以他最后常常讲，他说怎样？我随时都准备离开都没关系呀。我随时离开都没关系，好像听起来跟保罗今天在这段经文里面也是这样讲。他在上一段20章就开始讲，我随时离开这世上都没关系，我随时离开都没关系了。亲爱的弟兄姐妹，这句话我们可以预备的，但是我们不要随便拿来讲，特别是在夫妻之间，
我随时离开都没关系。哎，你这上面位不是嘛？哈，不适合讲。你也不适合讲在什么？我今天在教会里，神赋予给你一个职分，小组长、区长的职分，或者是我在教会里面，我就是应该要当敬拜的人。你说的抱持的说，我随时离开都没关系，有关系。谁说随时离开都没关系？有关系。如果你有疑惑的话，音乐牧师要邀请大家，不有关系。我们只是预备，我随时预备离开这岗位，我随时预备离开这世界。若是主你的心意，一定要多加这一句，而不是我想离开就离开，我上帝感动我就离开。哎，等一下。今天我们要说，等一下是怎么样呢？今天经文就是告诉这个保罗也是这样讲，我随时离开都没关系，这世上没关系，我就是要为主死，因为人生没有办法选择怎么活，但我能选择怎么死吧。感觉为主殉道他很愿意，但其他的人，其他的苦劝，而且这些其他的人也是在圣灵里，或者是说他们也被圣灵感动，说什么不，你不能离开。所以我们今天要来了解什么是圣灵的感动。当我们听到或说圣灵感动的时候，我们有真正来了解吗？还有，神若给我们的使命是什么？我们的生命很短，虽然很短，好像没什么，哎呀，每天随便活也没关系。不，有关系，因为有一个使命长在你心里，有一个使命，你是你是为这个使命而出生，为这个使命而活。我要为这个使命而全力以赴。好，那我们就要来看，今天经文好几个这个不同的人感动，圣灵感动，可这些人他的感动，谁的感动才准呢？我们来先看看圣灵感动是什么。圣灵感动就是一个主耶稣上十字架复活之后，又跟他的门徒过了几十日以后，他升天的时候，他赐下来是什么？圣灵，就是虽然看不见，但其实就是耶稣基督啊！只要你愿意接受耶稣基督，也就是说，今天我有耶稣基督以后，我去做任何事情都不是我一个人啊。不是你一个，对，是圣灵与你同在，你不用怕。当然，你做坏事的时候，你要怕，因为你在做坏事的时候，圣灵也知道，圣灵也忧伤啊。这样好吗？所以圣灵就是什么？它是可以跟你互动的。圣灵是一个主体，是一个有位格的，这个位格就是耶稣基督。所以，亲爱的弟兄姐妹，如果我们说圣灵的感动，圣灵的水像流水一样，音乐牧师这里面有水，真的是可以喝的。那你们有没有听到里面有什么？有什么？啊？冰块。如果不是会溶的冰块，而是一些钻石宝贝，请问一下，我的生命里面是一个容器，你的生命也是一个容器。当我放在圣灵不断的从天而降，充满我这个容器里面，如果我里面装的不是会溶的冰块，而是我自以为很重要的钻石、宝石，或者是那些我想要的地位在里面满满的，然后神的灵、圣灵充满，水柱一直流，请问我里面的水、圣灵的水、流注的水会多还少？如果里面我装满了我自己要的东西，我一直水流，圣灵一直充满，水会怎样？流出来，满出来，就怎样？我这个生命是没有办法承受的，我就需要怎样？我需要把里面的冰块或把里面的石头、里面的钻石全部怎样？倒空。亲爱的，你懂音乐牧师说的。如果我们自以为是的，这里面装很多，再怎么圣灵充满都一死的，因为你充满之后就流走了，充满之后就流走了。里面愿有更多的心意是神的心意，那么我们被圣灵充满的时候，会把那些不属神的冲走，好吗？
它会流出来，但是如果够大，你也愿意，你就让那些冲走。你自以为是的，我觉得就是这样决定就好，你不要管我，不要再劝我了，我就是要为主死，我就是要这样子。那对不起，这里面多的是你自以为火热。尤牧师常说，刘牧师都是会大啦，所以这种天气我还要吃冰块了。会大跟火热差一个字一样而已哈，但是差怎样？很多。亲爱的弟兄姐妹，愿我们为主是火热，不是火大，因为火大就常常就是不是合神心意，好吗？愿我们被圣灵来感动，而我们真知道神的心意为何。好，所以圣灵会对人来说话，我们从哪里可以知道？使徒行传就很多了。好，他对腓利说话。今天我们有没有读到腓利有几个女儿？在这里，很好，4个女儿，就这个腓利，好吗？好，圣灵对腓利说什么？你去贴近那车走。圣灵会对人说话。圣灵对彼得说什么？在10章的时候，我们一起来读，请。彼得还思想那异象的时候，圣灵向他说：“有3个人来找你。”彼得那时候在看到什么？异象几只脚的哈，对不对？看起来是不能吃的，但什么？圣灵说什么？拿起来吃。所以圣灵会对人说话。对安提阿的教会说什么？这边13章也说怎么样？你们怎样？他们侍奉主禁食的时候，圣灵说什么？要为我分派巴拿巴和扫罗去做我召他们所做的工。圣灵也会吩咐人哦。吩咐什么？我们一起来，请。圣灵吩咐我和他们同去，不要疑惑。同着我去的还有这6位弟兄，我们都进了那人的家。是圣灵会吩咐，甚至他还会怎样？他还会禁止啊！这个在16章。所以，亲爱弟兄姐妹，我们来想想保罗。之前他知道圣灵禁止他，不许他，然后他就没有去。可是今天的经文，几个人苦劝他？哇，很多人哦。但是今天保罗什么原因，他还是决定去啊？你看，我们来读圣灵的禁止，请。圣灵既禁止他们到亚西亚讲道，他们就经过弗吕加、加拉太一带地方，到了美西亚的边界。他们想要往什么样？庇推尼去，耶稣的灵却不许。这一次，保罗就怎样？顺服哦，没有去。好，圣灵也会怎样？透过人来说预言，来提醒，所以我们才要有属灵的伙伴嘛，所以亲爱的弟兄姐妹，圣灵他的作为在圣经中有非常多次，圣灵的作为跟对人说话。有几次呢？我先卖个关子不说，你们小组的时候，小组长就会说。所以亲爱的弟兄姐妹，你一定要参加小组，只有参加礼拜真的是不完全，好吗？音乐牧师给你们个功课，你们去参加小组的时候就注意听。圣灵在圣经当中对人说了几次话不是刚才那几次而已好，那圣灵说些什么呢？亲爱的弟兄姐妹，一定要跟圣经的真理是一致的。我跟尤牧师在半年疫情最严重那时候，我们有一个个案来到我们这里。他是一个真的是在灵里的人，因为他很会祷告。可是他领受的圣灵，那时候跟他先生说：“我在几月几日之前，我一定要跟你离婚，不然我就是……”亲爱弟兄姐妹，这是圣灵吗？不是。有人摇得很大，什么原因？不是因为不合真理，很简单，就说什么结灵退去。好，那是什么原因？那我想我们以后再来分享因为我们人可能会生病身心灵嘛。那他如果头脑头晕的失去平衡，那么其实看医生就好，吃药就好。所以吃药没有不好，好吗？昨天我还接到赖别的个案来问我所以亲爱弟兄姐妹，我们随着圣灵，只要跟圣灵的真理是一致的。但是圣灵的每个人都领受，那么人们怎么回应？怎么说呢？哎呀，来了。
在今天的这段经文，推罗门徒他们呢，深深感受到圣灵来告诉他说：“你要劝保罗不要去耶路撒冷。”好，但是保罗呢，他也回应了，跟保罗说：“保罗怎样？他回应什么？保罗说：我的灵被捆绑，我必须去。所以意思的是说，我不听。好，再来了。”保罗其实他对怎样各地的这个信徒关怀公益，他是有负担，所以他其实应该要在每个地方他所建立的教会，他要去关心，停留比较多的时间，这是符合圣经的哦。但是他心里又怎样？我就是必须在五旬节之前，我要赶抵耶路撒冷。又是冲突矛盾，亲爱的弟兄姐妹，你有没有过冲突矛盾过？这明明都是牧师，你跟他讲哪一条不符合圣经？都符合呢。但我应该左还右？再来，我们看到雅加布先知，今天经文有说，圣灵借着先知明指他将在耶路撒冷被绑，但是保罗的灵被捆绑，也表明他必须去耶路撒冷。哇，还有最后了，圣徒因为爱心苦劝他不要上耶路撒冷，因为连行动剧都来了，对不对？这个把保罗的腰带拿起来，然后捆绑他的手，然后怎么说？行动剧都来了，说怎样？这个也要保罗去的时候要被捆绑啊。保罗怎么说？怎么回应？保罗愿为主的名使在耶路撒冷的心意已决。如果你今天是劝那些保罗那个时代的人，你会怎么说？今天如果我们当中有人说，我现在要出国去拯救传福音给谁？我要去耶路撒冷，然后我也要去中东传福音给回教徒，你怎么说？亲爱的弟兄姐妹，感谢主，让我今天准备这段经文，我非常被圣灵同理耶。主啊，原来不是我会挣扎而已，不是我会痛苦而已，不是我有这个选择的困扰、晕眩。如果只有一个，我还不会晕眩。我因为好多的选择都合神心意，我都讲起啊，我就是晕眩了。主要清清楚楚，今天要告诉我们，谁的使命呢？那么你就献上了，你就献上。我们看到保罗他一心一意，这个我之所欲，藏在主耶稣基督的心。你心里所想的，主耶稣都知道。从这个经文里面，我们要看到保罗今天是看21章，对不对？我们到了22章，保罗他自己在回顾他在信仰告白的时候，他讲的这一段，我们就可以知道，在21章的时候，他所做的决定到耶路撒冷到底是对还是不对？我们一起来。这是保罗自己说的，来22章18到21节，我们注意来看哦，线索都在这里哦。好，请看见主向我说：“你赶紧的离开耶路撒冷，不可迟延，因你为我做的见证，这里的人必不领受。”我就说：“主啊，他们知道我会从前把信你的人收在监里，又在各会堂里鞭打他们，并且你的见证人司提反被害流血的时候，我也站在旁边欢喜，又看守害死他的人的衣裳。”主向我说：“你去吧，我要差你远远的往外邦人那里去。”这里保罗他自己亲自信仰告白，他也领受神说要他去外邦人那里传福音。但是保罗上了耶路撒冷，其实他每一次都会先去跟谁传福音？犹太人。所以我们的主其实他都知道我们想要的，因为保罗他曾经领受有这个经验。他在讲的时候，其实他是很爱传承的。亲爱的弟兄姐妹，上个礼拜
你听了黄牧师的讲到爱传承，你回去有没有一直跟你的儿女、孙子说：哦，我就较紧的，我来讲你爱信耶稣，你若无信耶稣吼，我来你讲吼，你吼。亲爱的弟兄姐妹，我们爱传承下去，不是用我们的嘴巴，或许我们应该用我们所领受我们的行为，让他们感受上帝的爱。因为保罗其实他也有一个心志，他要爱传承什么下去？因为他自己曾经活活的拿着顾别人的衣服，然后就看着司提反被打死，然后他那时候的名字还叫什么？扫罗。而他就怎样？后来他竟然从扫罗变成什么？保罗，这是一个何等大的改变，这是何等大的见证。于是他见证了这位可以改变人的上帝，所以他自己写，不是自己想，他自己说的哦。所以他觉得，我今天如果为主而死，我也像那个司提反一样，可能在旁边的也有一个年轻人，帮人家顾衣服的，他是下一个扫罗，他是下一个保罗。哎，亲爱的弟兄姐妹，这个我们自己想的，是保罗自己想的，保罗自己讲的，是虽然你是这样决定，保罗是这样决定，我希望，我之所欲，主啊，是常在你心，也就是主啊，我今天在你面前的决志，或许不是你的心意，但主你收进去，而主一步一步的带领。到了23、24，你就会发现，纵使保罗可能决定，好像不应该去耶路撒冷，但我不知道，至少他决定了，而且他做了，他回应神了，因为这是他的使命。但是我们的神很妙，他给你自由意志，不是说哈你该算了，活该，没有，主跟你一起。而且甚至主把他的心意，基督所要的，长在你我的心里面。我们就因着这个心意，慢慢长出来，我们的心可能慢慢调整。哦，对吼，好像我那时候做的决定有一点偏差哦。哎呀，好像做错了，哎呀，被栽一阵那安了，没关系，人没办法了。但是我们的主已经把你的心意悦纳。你尽管付出代价，你尽管说主啊，我愿意去，纵使做错决定，我们的主耶稣基督的心，他会让你知道，慢慢的以基督的心为心，我们可以慢慢的来调整。是我们看到最后保罗，他在这个所谓被软禁的期间内，他出了很多的书，所以有的圣经学者说啊，他去走这趟路被抓，这个苦路是对的啊。你看他出了这么多书啊，是，也可能因为都在神的手中，所以亲爱的弟兄姐妹，不用怕做错决定。如果神感动你，或者是你可能也解读错，没关系，因为都符合圣经，在神的手中，哪有不能再把你转回来的？哪有不能再用的？凡是在神的手中，我们都可以互相怎样效力。只有爱神的人可以得益处。这3本书，我们看到保罗一直强调顺服。什么原因他一直强调顺服？是不是他自己可能曾经，我想要为主死，我想要为主死，可是主说，死一定会死的啦，亲爱的弟兄姐妹，不要自己了断。你不用自己了断，有一天你也会死。阿妹吗？不敢讲哦。是啊，是主要你怎么死的问题。所以主所保护、所爱的，你就回应就对了。但神会怎么样带领？会来管理，借着管教，神会把你我来挽回过来，而且在神的手中，圣灵会运行在我们里面，而且神常常、时常、每时刻在我们的心里。只要我们不要消灭圣灵的感动或驱动，或者是行动，愿我们不只是感动，愿我们把我们愿意说主啊，我是这样想，但是主，我愿意让你来做。这就是保罗他最后说的：如果可以让我选择，我宁愿死，
因为是好的无比。但是，亲爱弟兄姐妹，等一下，若不是神的时候，你也死不了，我也死不了。但你如果真的执意这么做，主也与你同在，跟你一起受苦。我们相信，那些自我了断真的走不下去的人，神仍然与他们同在。当我们面对这些圣灵、这些考验或者是神的心意的时候，好不好？我们都说主啊，不是我自己的心意，我愿意我的这个杯子，我这个器皿，我自己自以为是的人的东西被圣灵你冲掉。愿我这个里面的心意是空的，愿主你的心意充满我里面，我愿意随着圣灵你的流动而流动。所以，当我们圣灵感动我们的时候，别人告诉你我圣灵感动的时候，你先停一下。有几个我们来分辨，是不是应尽的责任，或者是我们靠理性就可以运作的？那么我们就是像我圣灵感动，我现在出去下大雨，我不要撑伞。我过红绿灯，我圣灵感动我，红灯我还是要给他走过去，因为行人最大，是这样吗？不是，圣灵有理性跟你讲说，你要遵守红绿灯，你可以过去，你可能不会受伤，但现在你可能会收到罚单，啊，对啊，你行人也会收到罚单哦。所以，亲爱的弟兄姐妹，圣灵感动我们真的不要随便说，我们要先看看有没有符合理性，还有。是不是应尽的本分，我们就要去做。像今天感谢神，今天下雨，我们的敬拜同工很准时，早就准备好，坐在这里等。但你不要跟我讲，今天早上起来圣灵感动我说，我今天不要去好了，去的话会发生很不好的事情，我还是不要去。不，请你起来准时就是去，请你起来就是做好妈妈，做好儿子，做好先生的责任，就是去做。而哪些事情是可以寻求感动的？当然有，我可能要奉献。那我可能有除了自己的教会要11奉献之外，所以你有奉献，你不要在那边说哦，迦南教会什么什么这个慈善机构，我要选择哪一个？很不好意思，你要先看第二个。自己的教会，你是教会的会友，你应当做的就是11奉献，你都不用去想了。哦，我要给慈善机构，迦南教会好像听说很有钱啦，也买隔壁的大楼啦，哈，所以不要奉献给迦南教会。对不起，你错了。我们应尽的责任就要去做11奉献，就是去做。那其他的我还要再奉献呢？我在想，圣灵你感动我，我应该怎么做？还有一定要寻求神灵的感动，就是我们的圣工，我们应该要走向哪里？我们应该像我们隔壁买隔，其实我们是祷告很久，不是随便来。所以，亲爱弟兄姐妹，我们祷告就对了。我们在神的面前安静。主，如果主很清楚告诉我们，我们感谢主；如果不是很清楚，但是我有一个催逼的力量，音乐牧师也要说，请你就放心大胆，全力以赴，先去做，因为都符合圣经的，你就是去做就对，不要怕做错。因为圣灵的流会带动你，只要你不要太多自己的意见，圣灵会带动我们。所以内心的感动有来自于上帝、魔鬼跟自己的想要。那么我们千万不要随便滥称耶和华的名，那么我们就违反第3诫，因为圣灵的感动是有他心意，不是随便让我们拿来用的哦，啊。亲爱的弟兄姐妹，我们有必死的呼召。今天保罗在必死的呼召里面，他就说：“我很勇敢，我就是要死。”所以看起来他是接受忍受，还是享受一定要死的？愿我们如果还没到死的时间，好不好？我们好好接受这个未死之前神托付给我们的力量。或许我们要回应神呼召，说啊，我今天当小组长，我要当区长，我要当属灵家长，或者是我只是会友，可是我要尽心尽力。小组长我叫我就要起来当招待。哦，我今天看到有一对夫妻，很早，他们是今天的招待，很早就来了，而且他们穿得很帅很酷的衣服，就是要这样，很有精神来服侍神。
亲爱的弟兄姐妹，因为我们死的时候，神要跟我们算账，不管人怎么说。这是李前总统他自己说：“我做的事情不管人喜不喜欢啊，对与错，我想上帝一定会评判。我们只有交托给上帝来做，看上帝怎么说。但请千万不要只有在那边想，我该做不做，该做不做，然后我该接受神的呼召，不该，然后时间就过了，然后你的日子就到了。不是，愿我们都可以说主啊，在你的手中。”因为我们是有福的人，有主成为我生命中的主，主就是主宰，愿意顺服、降服。我们的家庭、我们的国家都要有主的平安。最后，李前总统说：“台湾交给你们了。”我想保罗要说：“福音交给你们了。”所以《使徒行传》，我们每个人都在写属于我们的《使徒行传》。我愿意为此献上自己吗？我愿意吗？我愿意把我的生命交回主。那你或许说，牧师，你告诉我啊，我的使命是什么啊？你告诉我啊。来，音乐牧师来告诉你。来，你请看这个影片。我们要看白色5、传球6，有几颗？白色的哦，只有白色。8，第8颗白色。9、10、11、12、13。14。How many passes did you count? 15。多少？15颗。哎，好像还没结束哈，还是结束？15颗，对不对？所以，请你很专心。如果你专心一意在寻求神，但是你自己心意说，我要寻求我要数几颗白色的一壶祈求，15你一定数得出来。但是，亲爱弟兄姐妹，这是真的神要你数的吗？还是可以再回去一下吗？还是神是要你数，可以回去？好。4、5、6。这是这个小姐，牧师跟你讲，但是其实神是要你注意那个很丑的大猩猩，你有看到吗？10、11、12、13。谢谢。14。刚才有注意到大猩猩的人举手。哦，厉害，请放下来。亲爱的弟兄姐妹，我们的生命中有太多，但我们不一定注意得到，而且很可能是被我们自以为我要数白色的球，但是我就忘记那在我旁边晃过很重大的。我们常常选择性注意，我们的生命中你注意什么呢？我可能注意到主啊，求你给我力量，使我可以成功。但是神的成功定义可能跟你定义不一样。神却使我们软弱，看我们学习谦卑。我曾经寻求，我就是要那白色的那个球15个，我至少我要有那个健康才能做大事啊。但神却使我生病，做更好的事。我可能求神给我财富，我可以享受快乐，但是神却使我成为贫穷，可以作为聪明的人。我求什么？我求的可能是我刚才那个影片中，我自以为我要那白色的球，那个传的球的次数，但是神呢？神的心意可能更不一样。我曾求赐我一切，使我享受生命，神却赐给我什么？生命，使我可以享受一切。亲爱的弟兄姐妹，你我现在的生命正在享受生命主给我们的一切，不管是美好或者是所谓的灾难，但在神手中，我们不要浪费我们的一生，我们只要起来回应。当牧者，当你的同工、你的属灵同伴在跟你劝导，或者是在邀请你的时候，你静下心祷告，只要他不是怎样，他只要不是不符合圣经的，只要不是不符合你责任的，你就起来回应。如果你劝别人他不听，我想今天的经文很好的，因为是保罗自己要负起那个责任，是他要去死，不是你要去死。但是你最后你都劝了，你也讲了。我们对儿女就是这样啊，你也讲了，你也劝了，当然他真的不听，我也只能说主啊，
交在你手中，愿主你的旨意成就。那么我们就要成为众人当中我是最蒙福的，好不好？我们有限的生命，我们匍匐在圣灵感动的流动，让我们的生命被圣灵冲走，那我们生命中的那些冰块也好，那些钻石也好，那些自以为是，甚至最后可能是一些不好的东西，圣灵都有办法把它冲走。那些失败，那些受伤，只要你愿意交出来，而且你愿意承担，不是只有感动啊，感动到行动还很远。不要怕承担，只要你起来承担，纵使你做错决定，圣灵一样会带领，就像他带领保罗一样，他可以成就一切，超过你所求所想的。愿我们的生命都来献上自己为祭。什么是祭呢？是祭物，是下面有熊熊的火烧，一定会痛，但是一定会把那些不属神的烧掉。神的恩膏也会厚厚涂抹在我们的身上。你愿意吗？在我们还没死之前，在我们还有一口气在的时候，不然你活着干什么？我活着干什么？我只为了3餐吗？外加宵夜吗？我们的身体只会渐渐的衰弱啊，衰弱就没了。我们顾好再怎么健康的身体，很抱歉，拿去烧的时候一样是一堆骨灰而已耶。我们的生命就要这样浪费吗？神会算账。亲爱的弟兄姐妹，我们请起立好吗？我们用这首歌成为我们的祷告，我们来回应我们的神。献上自己为祭，完全降服于你，你我胸中来焚烧，恩膏我是一己，迈开征战步伐，高举基督旌旗，你看我们为华冠，以我们为金杯。我们再一次献上我们自己，献上自己为祭，完全降服于你，你我胸胸来焚烧，恩膏我是一己，迈开征战步伐，高举基督旌旗，你看我们为华冠，以我们为金杯，让我们重建大卫到那里帐幕，我们来都主体破口，终究毁坏的祭坛，释放被掳的灵魂，愿你荣耀你国度降临，让我们重建，让我们重建大卫到他的帐幕，我们起来堵住其中的破口，重修毁坏的祭坛，失落的灵魂，愿你荣耀的国度降临。主啊，愿你的荣耀国度来降临。主啊，你国度的降临就是主啊，你的国法。
主啊，你的价值观，主啊，你的方法，你的策略，主啊，你的蓝图，主啊，我们愿意献上我们自己，为你所用。主啊，我们恳求你来赦免，因为我们常常有自以为是的观念。主啊，我们自己来计划，我们自己来想要，但是主，你都尊重我们，你把我们的想要放在你的心上。主，你没有忘记。主啊，我们曾经立志过多少次，回应你过多少次，主，我们可能都忘记，现在才想起来。主，我们真的羞愧。我们曾经年轻，我们曾经回应你，但是主，我们今天在哪里？我们曾经回应你的，好像跟我今天所在的位置离得很远很远很远。主，我们感谢你，你是恩慈的主，你再一次给我们机会，也提醒我们。主，你也用你的爱来抱抱我们，说孩子，或许我们跟保罗一样，我们不听劝，我们自以为我们所领受的才是圣灵的感动，我们就是坚持，我们就是要。主，我们就是不断的祷告，说主啊，我要祷告到直到主你成就我的心意。主，求你赦免我们的自以为是，我们用祷告，主，我们来撼动你的手，来成就我们的心意。主啊，愿我们回转归向你，不是我们的心意。我们要说，主啊，愿你的旨意成就在我们的生命里。我们若已经离你很远，主，恳求你挽回我们，让我们转向你的心意。我们快跑来跟随你，说主啊，我愿意。主啊，你悦纳我们每一次的愿意，然后呢，可能感动到行动之间，我们可能又滑倒了，但是主，你悦纳，因为这就是过程。你陪伴我们走成圣的过程，你没有放弃我们，你的爱永远都在。谢谢主，让我们可以重新再来，重新得力。愿主耶稣基督拯救之恩临到凡是有耳听进去而且回应你的。说主啊，你来救我，救我的家人，救我所带祷的设定的对象，使我们都可以得救，使我们不沦落那在恶者里。天父上帝，你的爱使我们真知道我们有自由意志选择，但主，因着你爱我们，我们爱你的缘故，我们愿意顺服，完全的来降服。我们的受伤，我们的失败，我们的难过，我们的不愿意，我们的不舒服，我们所有考虑的一切害怕、恐惧，甚至生气、愤怒，主啊，我们都献在主你的面前，在主你的爱中。主，你要翻转，也愿圣灵在我们的当中，随时成为我们的保惠师，保护保守我们从这里离开，回到自己的家，回到我们工作的地方、学校，甚至在社区的每一个角落。那里可能是寒冷，可那里可能正下着雨，那里可能是没有盼望、是绝望的地方。主啊，你与我们同去，我们就成为光，我们就成为温暖，我们就成为盼望，是因为主你赐人使主的平安与喜乐，从今时直到永永远远。阿们。请坐。你的灵在这
稣你现在在这里，我相信，我相信，喜乐的江河在这里，荣耀彰显，奇妙神迹将显明，天上国度降临在这里，荣耀彰显，奇妙神迹将显明，天上国度降临在这里。我们今天的聚会就到这里，我们互道平安。有需要代祷的可以请到前面来。How many passes did you count? 15